大家好，我是瑞啊。今天刷推特呢，看到好几个人都在转发一个图片啊，一个消息，就是刘贺被抓了。那这图片上是这么写的，很简单哈。刚刚确切消息，刘贺今天被抓了。另据内部快讯，上午10:07啊，是这样的一个情况。当然，我说这个事情吧，很多人马上第一个想法就是什么？这是假的，这是谣言啊，这你不要信啊，文瑞你就不要说这种事情啊，没什么意义，对不对？怎么说呢？是经历了这么多事儿吧，特别是在今年哈，我就觉得很多事情吧，就也别马上就否定啊，看看这个消息它到底是怎么回事，未来会怎么发展哈。因为现在你看习近平这么折腾嘛，好像什么事情都有可能发生。而且今天我想要探讨的问题呢，就不仅仅是说这个消息本身是真是假，这个我也不知道啊，这咱得明确说。但是我还想从这个消息开始来聊一聊哈，就是说它背后体现出中国内部的这个时局的状况哈。咱们先简单说哈，就是这个事情发生以后，很多人就觉得这是假的，对吧？人家说这个，就是说，那我想说的是什么呢？最近这些天，大家看到，比如李尚福前段时间有人说他被抓了，也有人说这是假的啊，这是传言、流言，这个谣言啊。然后呢，包括秦刚最开始说出事，很多人也觉得这、哎、没什么大不了，秦刚过两天就出来了。所以说呢，这个事情咱们还得慢慢看。那有人说了，这刘贺跟这个习近平关系这么好，对吧？怎么可能被抓呢？那秦刚和李尚福呢，对不对？那秦刚可是习近平破格提拔的人呢，不也一样被抓了吗？是不是？谈到刘贺跟这个习近平的这个关系，他俩其实关系也并不是那么好。以前是确实非常好，刘贺可以说是习近平的首席这个经济顾问哈。但是呢，在这个2019年，当时这个大家可能还有印象，就中美这个贸易谈判的过程当中，在4月份啊，当时我记得很清楚，就是说刘贺基本上谈完了，谈的差不多了，结果呢，到习近平那儿，习近平就不知道为什么全都把刘贺谈完的全都给否定了，然后这个事情让美方大怒，然后呢就开始升级这个就是关税嘛，然后整个这个当时这个贸易战呢就开始变得非常这个激烈，大家应该有印象。那从那个时候开始，我相信习近平对刘贺可能就有看法了。就是说你的这些方式对美国都太软弱啊，反正大致这一次没有体现出战狼的那个姿态，可能是他们关系就一点点疏远。在后来吧，刘贺呢也是很小心，但是也偶尔能够看到刘贺能够表现出对习近平的一些做法的不认同啊。你就比如说到包括今年年初，当时刘贺去这个达沃斯论坛啊，他就说了一些话，在今年年初啊，就说什么要坚持开放啊，坚持法治啊，要什么就是坚持什么经济建设为中心呢、啊。这个话哈，在现在讲吧，你可能因为这两天习近平也在这个张罗这个改革开放，但是在年初讲的话呢，这个事情就你就感觉他跟这个习近平观点可能有点不太一样。所以说其实刘贺他已经是被冷落了啊，是这样的一个状况。所以说又因为他俩关系好就不能抓刘贺，这个好像就是已经说不过去了。再有一点就是现在整个这个时局啊，你看最近这些事情，胡建军也好啊，秦刚、李尚福啊，包括李克强等等这些事情，包括太子党的一些做的这些事情，你就感觉到好像他是有一个比较庞大的一个势力在反对习近平。那么在这个势力当中，刘贺是不是起了什么作用呢？这个谁也不知道啊，这种可能性也有啊，对不对？当年你看这个令计划，当时对吧，是胡锦涛的最相信的人，结果最后呢是一个什么状况，对不对？所以现在这个事情吧越来越乱，整体上呢就是还是那句话，什么事情都有可能发生啊，就是不要说马上就说啊，这事儿谣言啊，这不能信。然后当然这个事情还是那句话，就是它是真的是假，这不是我想谈论的焦点。今天我想谈论的是什么？就是现在吧，整个中国社会吧，特别是在中南海啊，对吧？这个就是整个很多这个谣言呢，谣言四起，对吧？就是各种各样的消息吧，咱也不能说完全是谣言了，有些消息它可能真的就是真的，有些就是各种各样的消息吧，就是满天飞啊。比如说，就最近这两天这消息啊。你说这个刘贺被抓了，或者秦刚死了，或者是说火箭军有70多个这个将领，这个70个左右将领落马，然后还说这个就是说这个习家军内部啊，很多人对习近平也很不满，然后盼着习近平死，然后习家军内部也是山头林立，你比如李强，包括蔡奇，什么李希，他们都各自有自己的这个下面的人，对吧？他们都期盼着习近平不行了以后，他们好取而代之等等，大致这个意思吧，不完全，可能说的不是很准确，但大致这个意思。总之，你就是看各种各样的消息特别特别多，而且今天还看到一个消息，就是说特大新闻啊，李强提出辞职。你一听这话吧，你可能就觉得，哎，这是不是又是谣言呢？对不对？但是就这样的谣言就非常多，而他说的吧，你看。还他说什么？李强真要是辞职，肯定遇到了他无法解决的问题，然后说这个无法解决的事情，然后说中间省略一段，就说下面讲，就说一大堆一大堆的问题使他无力支撑他的辞职，说明问题极其严重。不要说来个李强，就是来个刚强也无可奈何。根本的原因在于庞大之后的乌鸦机器，自私不作为，乱作为以脱离民众的这个公职队伍啊，等等等等吧。你看他说这话吧，好像还多少还是有点道理。
是不是这样？就整体上嘛，就这些谣言呢，它的为什么能够这么广泛的这个传播？咱不能说百分之百谣言了吧，可能就是这些消息吧，为什么能够大量的传播呢？是因为有市场，很多人开始慢慢愿意相信这些事情。特别是经历了秦刚和这个李尚福等的这些事情，火箭军这些事情以后，包括李克强死了这个事情以后，大家就愿意觉得这事情是不是有可能啊？那么也有些人就是希望想通过这些谣言呢，然后呢就是达成自己的这个政治目的，就想把这个局势啊，通过他不断的传输各种各样的消息呢，改变目前的这个局势。这就是我们能够看到的一个非常真实的一个情况。那么也就是说什么呢？最基础的东西就是习近平不断的加速，习近平不断的就是胡作非为折腾，他想怎么样就怎么样，所以说呢就使中国的这个政局变得不可预测了。就是你说你当时这个李克强突然这个走了，突然去世了，谁能想到啊？就那天早上我一起来看的这个消息，我刚看的第一眼啊，一点都不骗大家，这肯定是假的谣言。然后呢我就到那个新华网，到那个人民网一查，一看是真的，我当时都非常非常吃惊。就说在习近平统治这个治下，就是很多事情呢他已经开始乱套了，所以说呢这个谣言就不断的出来以后呢，就会形成一种什么效应呢？就是很多体制内的人呢，大家就战战兢兢，如履薄冰，不敢乱说也不敢乱动，对吧？总觉得这个事情可能很快就要轮到自己头上，吓得都不行。那么大家就怎么办呢？大家就不断的能走的赶紧走，像有钱人啊，或者一些企业家，或者是一些政商界的人，能走赶紧走。然后呢在体制内的人呢，大家也是老老实实什么也不做，对不对？你习近平不论说什么，我们就是什么也不做，对吧？就生怕这个犯错误，生怕得罪习近平，那么整个中国的状况会变成什么样子？那不就完了吗？对不对？那最后呢就全部都交给习近平，习近平来做。习近平做的话呢，他就不断的犯错误，不断的犯错误，然后呢犯错的时候他可能又生气，生气的时候又做出一些这个让人想不到的事儿，那就让大家就更吃惊。然后呢紧接着就是各种各样的谣言又进一步这个出来了，那么大家就更加相信，那这个事情它就形成了一种恶性的这个循环，它就不断的这样的加速，就促使整个中国的这个政治经济吧，包括这个体制啊，走向快速的这个瓦解。这个就是我们能看到的这样的一个状况哈。就是怎么说呢，现在整个中国这个社会啊，荒唐到什么程度。今天看到了一个，昨天啊看到一个这个一个就是让人很心酸的笑话吧。就是你看到这个，你就是只有在当下这样的一个非常混乱的时期，你才能看到这样的笑话。就是有个人，他有两个朋友哈，然后一个朋友呢是年初这个把这个就是房子卖了，然后去炒股票，炒股票呢，结果这股票呢就赔了50%，那他很沮丧了。那他回头了一看，哎，他年初卖的那个房子也降价降了50%，他现在呢剩的那个钱把股票卖了以后，他还能把原来的房子买回来。然后另外一个朋友呢就是反过来，就是什么他。以前有股票，把股票卖了，然后呢去买一栋房子，然后买了房子呢投资失败，房子也是减价50%，然后他很沮丧，他拿回来把房子，他一看把房子卖了钱还能，他就发现这个股票也跌了50%，还能把股票买回来。就这个笑话吧，他其实说的就是很好像很搞笑，但是其实他很能符合中国当下整体的这个情况，对不对？你看中国的这个经济状况，股市、楼市，什么债市、汇市等等，就一片一片的这个萧条，然后呢，就是这个中南海内部呢，就一片的这个肃杀之气啊，谁也不舒服，谁都每天战战兢兢，这个就是一个王朝啊走向末世的这样的一个状况哈。当然，这个事情吧，还得根据具体的这个情况，咱们再来这个分析啊。整体呢，这一集啊就说这么多哈，咱们这个下次节目再见，谢谢大家。